今天要来开刷一下这个人生首次刷在斯普拉顿三刷这个 Amiibo， 因为这个肉粉有跟我说，这个肉粉肉圆有跟我说，这个要刷吼，好像要先在这个二代先刷过，三代的时候他才会给你整套的，要不然你刷完一次，好像要打40场哦，才可以再刷第二个装备。所以呢，我们在昨天的这个深夜呢，已经执行完这个，把所有的 Amiibo 二代全部都已经刷完了，所以今天呢，要来刷一下这个三代的 Amiibo。不，在三代刷二代的 Amiibo， 然后一次拿三套，整套啦，就是整套拿完这样。那这个可能是因为它是二代的 Amiibo 吧，所以它给你的服装好像也是二代的。那三代的 Amiibo 呢，好像是11月11号的时候才会这个释出嘛。好，这个我们马上事不宜迟，我们马上来刷一下，好吧？我们首刷呢是先从这个。我们先从这个，就是拿着这个北斋的章鱼哦。我今天有头上有看到这个，大家有看到吗？现在就是头上的啊。我们照顺序来好了。我们先从最左边这个好吧，绿色的头发这个是几号？几号来的？六号吗？六号还是几号？他说请用 Amiibo 点数 NFC 范围。哦，正在读取，正在读取啊！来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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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了，有了。嘿，原来这里就是蛮腿镇，好热闹啊！啊，很高兴见到你啊，你好像很游行耶。如果你继续不停对战，我相信一定能变得更加游行。看来我以后要持续关注你。如果你愿意的话，可以让我成为你公认的支持者吗？只要你让我成为支持者，我就会帮你记住身上穿的装备，还有镜头选项哦。除此之外，我也会记住你的个人穿搭哦。在我记住之后就能透过自定快速更换，很方便，对吧？你说呢？可以让我成为你的支持者吗？好，然后再点一次，谢谢。那这东西送你，就当做是公认的纪念吧。好，我们得到了学校乐福鞋，高国 Q 国 Q， 好鞋子，得到学校乐福鞋，醋油鱼须 ，OK。哎，怎么只有鞋子？还是他本来就只有鞋子？皮妹，应该有三件吗？哎，奇怪，那为什么？可是我真的已经有刷过这个人啊，鞋子。哎，真的？哎，怎么只有一件啊？哎，等下，不对。哎，不会吧？怎么可能？哎，怎么可能？哎，我昨天有刷别的，他是给我小号是拿三件呢。我今天其实就有在想，我有没有可能会事故？果然事故了。我这一段本来是要拿来剪成，就是分享给一些没有刷过 Amiibo 的朋友，现在他们也可以真正看到说，奇怪，为什么只有拿一件？来，我现在示范给你看，为什么你只有拿一件？来看一下，怎么可能？让我看一下公主啊，他说什么其他游戏已经被写过了，要消去吗？消去啊？对啊，斯普拉顿死要清吧？然后我现在重刷是不是？来，再刷一次是不是？对啊，因为我已经拿小鸡的，我已经拿过啦。又什么什么什么公认的公开者嘛，承认啊。嘿，嗨，你好，原来这就是馒头镇。好了，你好。我们是不是在哪一间？你很流行哎。哦 ，nice， 获得学校制服，就是大家知道，就是。如果你在二代有刷过，你再回来三代呢，他就会给你整套衣服，不然呢，你就要打40场。那如果我已经不小心刷过的话，要怎么办呢？没有关系，你回到二代以后，消除三代的这个记忆之后，你再回到三代，你就可以，他就会把你没有拿到的东西重新补给你了。有没有衣服、外套、L 外套、R？ 有没有鱿鱼发夹？我们终于可以跟。这个小太一样，他说已经有其他游戏，那这个无法使用要写入吗？这个没有差了嘛，因为我们已经拿到装备了嘛，对不对？不要留给别人刷，好 ，OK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我们再刷这个第二个是我们的 Himesang 小鸡，赞哦，羁绊皇冠 S， 这就是我要的羁绊皇冠 L， 好，这就是我要的。好，我们来刷第三只，等下第三只不是他啦。不是你，我们要照顺序。
哎，等一下，他怎么说？哦，有了有了，章鱼铠甲 ，OK， 马上就拿到了，连选都没得选，好，那就不管他了。饭田，对对，啊，赞赞赞，饭友懒人鞋，饭友上衣，饭友耳机，哎，饭友，我自我事故，来给我给我给我 ，OK， 魔力靴，对我昨天就是小号就是刷这一套的，这个万圣节快要到了，万圣节可以带这一套。见过啊，谢谢谢谢啊，鱼琪琪、哦，我终于拿到鱼琪琪了，哎呀，好可爱哟、哦，赞赞赞赞，我们先钢铁公主，哦哇哇哇哇，哎哎、欸欸，这书好看呢。如果觉得我们频道的影片不错的话，欢迎订阅我们，开启小铃铛，或是加入肉铺会员，成为肉员来支持肉肉。如果觉得废话太多，也可以使用影片的超级感谢来支持我们哟。